语法部分哦，我想自己再看一下。那有关推次元哦，假如说我今天希望哦，针对那个刚刚哦，这个练习题里面，我希望输出的时候啊，比如说在这个地方 Hello World 的这个地方换行，那换行的话呢，我这边有一个推次元哦，如果我要换行的话，各位可以看到哦，如果你要换行的话，哎，这边有一个用什么反斜线 N 哦，那就是换行。 啊，另外的话，如果我要 tab 比较常用的啦，比如说我今天要一个 tab 键，可以让它有一个加一个 tab 的话，那我可以反斜线 t。 再来的话呢，哈，比较常用像什么，如果我要双引号的话，哎，你可以反斜线加一个双引号。比如说我什么地方可以用到哈，这个地方 hello world， 假如说我今天希望输出哎换行的话，这边也可以加一个反斜线 n。 那记得哈，它一定是放在字元这个字串里面哦。 它跟字串放在一起哈 ，OK， 如果你把它执行的话，第一个你可以看到那个效果，它一定是换行，这边多一个换行 ，OK， 那第二个的话，如果我今天希望这边多一个什么，多一个 tab 好了，你可以加一个反斜线 t， 那它做出来效果哈，就会这边多一个帮你多一个这个 tab 啦，就是其实就按一个 table 键哦，那最后的话，如果我今天希望哈，在 list 里面，特别是要 list 里面的第三个。 第三个，假如说我把它改一下了哦，把比如说我把它改成字串的话，双引号。那我如果今天希望啊，最后输出这个地方前面跟后面也帮我加双引号的话，哎，特别注意哦，这个地方当然你不能直接说我这边直接加一个双引号，因为你如果再加一个双引号哦，它不认得说这个其实双引号跟双引号它原来作用是表示它是一个字串。 可是如果你再加一个，哎，怪怪的，它没有对称，所以会产生错误。那怎么办呢？你可以反斜线双引号，好，然后呢，后面的话呢，记得哈，再加一个也是一样，反斜线双引号 ，OK 啊，特别是说双引号再一个哈，那把它执行一下，你会发现前后呢就会多哎这个双引号后面再多一个。啊，另外哈，顺便讲一下，就是说在 Python 里面哈。 它的字串的那个哦，特别重要，你可以用双引号，也可以用单引号。你用单引号也是 OK 的哦。但是我的习惯是用双引号，为什么？因为以前写来写去都是双引号，啊，突然改成单引号自己不习惯，反而在 SQL 语言里面是单引号，所以干脆一律我都用双引号就好了。OK， 第一个哈，第二个呢，在那个 list 里面，各位不知道有没有发现哦，刚刚用中括弧可以，另外呢，其实这边用。 小括弧也可以，所以它两种都可以。那用哪一个比较好呢？其实看个人习惯了。一般习惯还是用中括弧，所以如果你不习惯用小括弧，你可以用中括弧。但是记得哦，你不能说我前面用中括弧，后面用小括弧可以吗？当然不行哦。这个地方的话注意一下，可能撰写的规则哦，如果你都做对的话，那执行的结果应该也不会错了。 OK 好，那基本语法我想各位再看一下。那今天的话哦，因为差不多了哈，时间也在，那所以今天重点就是回去哈，给各位练习题，就是请你回去哈，再建立一个开发环境。第二个的话呢哈，请你把那个基本的形态 Hello World 的字找输出。另外的话呢，请你也把那个我们这个在云端上面的讲义啊，基本语法与结构控制也先看一下。 那下一个礼拜的话，我们就来看那个结构控制，包含就是说，你如果 if 一重、两重、三重，那再来的话就回圈，好，回圈啊，回圈里面如果你要跳离的话，有 break 啦，哦，continue 等等的相关叙述，所以这部分的话，我想哦，回去可以先试着玩玩看，哦，那我们已经等于是过了一关的啦，哦，开发环境如果过了，其实万事起头难。 如果你可以把开发环境哦，快弄好了，其实说真的，很多事情就简单的。最怕的是很多人哦，那个开发环境光卡关就卡半天的哦，很多人买书回去看哦，都卡在开发环境的设置，很多人光要把环境弄起来哦，就是一个遥遥无期的事，最后干脆放弃了。哦，所以很多人会放弃原因哦，大部分都是开头那个部分。 那其实我们已经过了那一关了，剩下来就是你怎么去使用 Python， 哦，做出你想要做的那个哈、哦、的结果了。OK 哈、哦，所以后面我们再慢慢加上去一些东西哦，所以请各位回去再试试看。那所有的东西呢？
都在那个云端上面哦，所以请记得哈，不要忘记把那个哈云端的路径哦稍微记一下哈。